桂花园，开过了，谢了，快要谢掉了，那我都开过了。这个还是一个展示，展示。在里面装饰，来，等一下跟着我走，带你们到山里去看。后面有没有看到那个白色火长的那个树？这个有没有？那个叫白千层，不要去摸它，蒙料。很多的入客他说都是很调皮，对不对？五月他不讲的话，林上林月上是不要叫我不要牵你哦。啊，排队，排队，排队，等一下，你那一走，好啊。哎，我们往关底走吧，好，关底正房走吧。哎哎，等一下，安安还没到呢。给正房，这个可以来赶上，来赶上，然后一刀已经打拢拢去，对对对。我赶这会儿。哦，你做第一个做七号的分享。哦，那个那个灰的呢，杜鹃的，杜鹃还有。
层。这里摸摸它会痒。南坎的我可不怕了，团体二十人以上，八十，一回票五十，全票一百。招待所。以前的那些，他的那些。到真的没有聊到他北京奶奶，就是那些摆件的东西。你像有机会到，因为我们新人没有排故宫博物院嘛，我们排故宫不是包括里面有一个那个魁星梯种，哦，那个东西，你程序就放到博物馆，他那个东西早就放在招待所嘛，他在里面有放石梯之后，好几个人说玻璃桶，不是那个。捧着会很轻轻的竹蛋糕，你看那个东西，他一心想当什么？他不是拿着小白菜吗？蒸白菜。不是白菜是你们非公公想到的，他是嫁妆。蒸白菜你是新好的好菜，因为这里我跟你们亲亲而嫁妆嫁到黄月。小叶南洋山，都叫小叶南洋山。